这个天不就是冲浪的吗？哎呀，这样冲浪还真好嘞。哎，这个熄火了呢。哎呀，卡会了，这下完了。我这还推着装货嘞。哎呀，下等大越离越吧。哎呀，真吓人呀！哎，前面那个白车赶快往边扫。你看那些大货车还不敢走，什么路看我的，挂到二档往前掠，油门就猛踩就行了。哎呀，还真怪神嘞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，可掠过来了。毁了，这下可毁了。刚去1个月，小新车还从地下车库里的。哎呀，这下成了潜水艇了。完了，这下彻底的完了。哎，你就从里面泡个全身浴吧。山是山，河是河，过河还得轱辘子。哎呀，我心里也没底儿啊，到底能不能过去呀？哎呀，兄弟，不好意思啊。